只要在房屋外面挖上一口井，基本上就可以完全替代空调实现制冷和制热。这到底是怎么实现的？这里是知识天梯。地源热泵是一种利用地热能源进行空气调节和热水供应的系统，它主要是利用地下土壤中稳定的温度来进行换热，从而实现供暖、制冷和热水等的功能。我们前面提到的井其实指的是地源热泵系统中的地热井。除了地热井，整个地源热泵系统还有地下换热器、热泵机组和室内分配系统。地下换热器埋设在地下深处，一般是通过水平或垂直的管道将热交换流体循环往返地下，利用地下土壤的稳定温度进行换热。热泵机组包括蒸发器、压缩机、冷凝器和节流阀等组件，通过压缩机热泵将地下换热器中吸收的低温热量提升到适当的温度，然后由冷凝器释放到室内供暖或制冷。经过以上两个系统之后，热能就到了室内。室内分配系统将热泵产生的热能分配到室内供暖或者制冷，这包括了供暖辐射管道、暖气片、地暖系统等，以及空调系统中的室内蒸发器和冷凝器。由于循环管道比较长，所以在打井时，井的深度需要控制在40米到100米的范围内。将管道系统和外机相连后，再与电力供应系统连接，连接完成之后，地源热泵装置就安装好了。整个系统虽然看起来比较复杂，但原理很简单。对比于空气中的温度，地下的温度要更加稳定。夏季屋子里的热空气会被换热器直接抽走，由土壤吸收这些热量，这样循环往复就能实现制冷的效果。而到了冬天需要制热时，地源热泵会从土壤和地表中吸热，通过压缩机压缩后释放到屋内，就起到了供暖的作用。地源热泵能完全取代空调或者地暖吗？地源热泵与传统空调相比较有哪些优点？为什么还没有推广使用？地源热泵利用地下土壤相对稳定的温度进行热能交换，基本上不受外界温度的影响，而传统的空调就很受室外气温影响，导致能源消耗增加。传统空调系统的能源利用效率与地源热泵相比也就比较低。地源热泵系统在运行过程中能够更加稳定可靠，不会因为外部温度的变化而导致性能波动或者效率下降。传统空调不同的型号耗电量有所不同，一般一匹的适合15平米左右房间使用的空调，制冷的时候每小时耗电量平均在0.5度到0.8度之间，如果是制热的话，每小时的耗电量就会比制冷时高0.5度左右。不管是夏天还是冬天，空调电费都是让用户们头疼的问题。不仅如此，环境温度、工作时间、温度设置等等因素都会对传统空调的耗能产生影响。而地源热泵系统不像传统空调系统那样直接依赖燃烧化石燃料或者消耗大量电能。一般来说，地源热泵系统的耗电量会比较低，其耗电量大概是同样情况下传统空调耗电量的30%到40%左右。地源热泵系统还具有适用性广的特点，无论是在寒冷的北方地区还是在温暖的南方地区，地源热泵系统都可以有效且高效地利用地热资源进行空气调节和供暖，各种建筑类型和地理环境都适用，不受季节变化和气候条件的限制。地源热泵系统适用于各种各样的建筑类型，尤其适合于需要长期供暖和制冷的建筑，以及有较高节能要求的建筑。传统空调系统的适用性与地源热泵系统相比就小一些，由于它的制冷效果比制热效果好，所以就更加适用于天气比较炎热的地区，如炎热潮湿的南方，可以在夏季提供舒适的室内环境。传统空调系统还比较常用在一些需要快速制冷的场所，比如面积不大的住房、实验室等。地源热泵有很多优点，为什么我们日常生活中见到最多的还是传统空调系统？难道是有什么硬伤？地源热泵确确实实具有非常多的优势，但是它的推广还是受到了一些因素的制约。一些地源热泵系统的初期投资包括设备购置费、设备安装费、维护费用等，其中费用最高的是设备购置费，一般在几万到10几万之间。举个例子，一个中等大小的房屋一般需要安装3000瓦到5000瓦的地源热泵系统，初期投资大概在20万元左右，
不同型号、不同规格和不同品牌的设备价格会存在差异。对比传统的空调来说，这价格确实不便宜。地源热泵设备虽然也需要进行定期的保养和维护，但是后期维护的费用相对比较低，用户每年只需要支付几百元的费用。由于地源热泵系统还未被广泛推广，所以在设备安装、维护技术上还存在一定的门槛和成本。地源热泵系统相比传统系统在技术上更为复杂，需要专业设计、施工和维护。虽然地源热泵系统目前还存在一些不足，但这绝不是硬伤。地源热泵系统具有广泛的市场前景。随着人们对环境保护和节能环保关注度的不断提高，空调行业也正在寻找一种更加绿色、可持续的环保系统，而地源热泵就是其中之一。而且政府对节能环保的产业也会给予一些优惠和扶持，对于地源热泵的广泛推广十分有利。不仅如此，地源热泵设备的使用寿命比较长，一般来说不会出现像传统空调8到10年就需要完全更换的情况。长期稳定的运行无疑为用户和商家带来了持续的经济效益。如果未来能够与风能、太阳能等清洁技术结合在一起，会不会有更加绿色、更加低成本的发展空间，并完全取代传统空调呢？我们不妨拭目以待。知识TNT，专注你不知道的食物科普，我们下期再见。